从来没见过这么大意的角马，鳄鱼都游到了他的眼前，他却还在一股脑的吃草。结果下一秒就被鳄鱼咬住尾巴拽倒在水里。但令人惊讶的是，被咬住的角马竟然没有任何反抗，甚至连一丝挣扎都没有，任由鳄鱼在水里拖着走。难道角马是不想活了吗？当然不是，原来这只角马是刚从对面游过来的，此刻的它早已精疲力尽，甚至现在反抗不仅无济于事，反而还会死得更快，所以它才选择一动不动，实则却在暗中默默积蓄力量。果然，角马一恢复体力，就立刻站了起来，与鳄鱼展开一场生死拔河。尽管鳄鱼死咬不放，但角马还是硬生生地将尾巴拽了出来，接着从容不迫地离开了。